我叫努麦麦提，在卡什市阿瓦提乡开了一个手机店。这个手机店开了有9年了，卖手机、修手机、贴膜，乡里的人都喜欢来这里消费，也因为技术过硬，被乡亲们称为阿瓦提乡的手机大拿。这是艾丽大叔，是隔壁村里的一个老人。在一次巴扎上，他拿这个破旧的手机来到我的店里。这个手机非常古老，零件都已经停收了。很棘手。我知道这个手机对于艾丽大叔来说非常宝贵，所以我让大叔把手机留下，开始给他想办法。我找了卡什很多手机维修店，也给很多同行朋友打电话，都没有办法。正在我一筹莫展的时候，我得知这个手机可以修，但是要寄到内地，而且需要很长时间。我毫不犹豫地把手机寄到内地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经常去看望艾丽大叔。我知道艾丽大叔需要陪伴。过了几天，我接到朋友电话，说手机的东西导出来了，但是手机没有修好。我和妻子商量了一下，准备送艾丽大叔一个新手机，把旧手机里面的照片存进去。今天我把手机给艾丽大叔送来了。一个手机是一份牵挂，更是一个老父亲思念远方儿子最好的慰藉。